弟弟啊，你大姨又空着手上咱家怎么办呢？发现柳，你居然被我笑点了，这气味的闹，应该是谁都能听得见我。带礼物，大姨说带礼物了。没想转身我就跑。哎呦哎呦，哎呀，带的好吃的，哎呀，高兴的。哎呀，谢没谢谢大姨，谢谢大姨吧。只吃这饲料有点渴哎。啊，谢谢哎。我家狗狗多爱我。二，听见我说害怕，马上会过来。你进来啊！我一个人在里面害怕了，你进来嘛。吃我剩下的东西，我吃不完了，给你吧。会冲在前面保护我。是谁？困了也要等着我。困了也就先去睡啊，徐姐。快先去睡觉。做人什么最重要？开心。老二，你老插队，每次。大仙儿，大熊。就喜欢吃那个根儿。Ready go！ 小朋友，你是否有很多问号？妈妈，你不好玩，讨厌！喝点水去。啊，你睡觉就不让吵，那我昨天睡觉你还挠门呢。为什么你们会觉得哈士奇都是公的？哈奇，他们都说你是公的，说你是一条小公狗。我们可是小女生，对不对？岛屿化作小星星，海洋里放光明，闪不闪？后来遇见他，陪我春秋冬夏，愈合我的伤疤。为什么胖胖的我打不通你的电话？是因为昨天晚上不给你买冰淇淋吗？为什么胖胖的我提心吊胆一整晚？是因为胖胖的我真的害怕大姨妈？为什么胖胖的我心下长一种天下？是因为大人都说胖子长得很老实啊。我天生可爱，古灵精怪，仙女下凡来这个时代，脾气坏坏，
어디야집이지뭐하는데그녀있어역시너단무진가는손에불만이岛屿化作小星星海洋里放光明闪不闪烁我只想做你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底呀小朋友你是否有很多问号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我却在学画画对着钢琴说话别人在玩游戏我却靠在墙壁背我的 ABC 我说我要一台大大的飞机但却得到一台旧旧录音机为什么要做我的小猫喵喵喵喵喵我爱上你每当一度同样是一种怎样的体验月亮弯弯绵绵绵绵缠缠过只分你一半爱上无分担小朋友你是否有很多问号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我却在学我打破了天，我打破了地，我打破了不管你不愿意，谁都挡不。小朋友，你是否有很多问号？奇卡，我要看电影了，你觉不觉得我的桌面缺点什么东西啊？哦，真的太糟糕，跟踪又被发现了。你居然对我笑点了，激起我的脑，应该是谁都能听得见我。提笔在画西游，山外青山楼外楼，多少次再回眸。我没有脖子，我没有腰，我就是一个煤气罐罐。月亮弯弯，绵绵绵绵缠缠，过只分你一半，爱上无分担。阳光优雅的漫步绿电的草坪，人鱼在石刻墙壁弹奏着竖琴，圆弧顶用拉丁式的黎明颜色，暧昧的勾引我一。